大家好，我们接着学习哮病的分症论治当中的缓解期的分症论治。缓解期在临床上我们所见到的症型，第一个我们先讲肺虚症。经常见到的主症是气短声低，咳痰清晰色白，喉中常有轻度的哮鸣音，每因为气候变化而诱发。在临床上可以兼见面色黄白，平时自汗、怕风，容易感冒，发作前常常是喷嚏频作，鼻塞流清涕。这样患者的舌象往往是舌淡、苔薄白，脉象是一个细弱或者是虚大的脉。对于肺虚症的患者，我们给予的治法是补肺固胃，我们常常选用玉屏风散加味。对于自汗、怕冷、畏风的，我们加桂枝汤调和营卫。对于气阴两虚，在临床上痰少、咽干舌红、脉细数的，用生脉散加上黄芪、玉竹、北沙参以益气养阴。阳虚而肺中虚冷的，可以加上附子、干姜以温阳益气。上面我们讲的是肺虚。下边我们接着来学习脾虚症，在临床上以气短不足以吸、少气懒言，每因饮食不当而诱发为主症，兼见平素痰多、倦怠无力、食少便溏，或者是食油腻、容易腹泻，面色萎黄不滑，或者是泛吐清水、畏寒肢冷，或者是少腹坠胀、脱肛等兼症。这些患者的舌象往往是舌淡胖，边有齿痕，或者是苔薄腻，或者是白滑的，脉象往往是一个细弱的脉。这样的病症，我们采用的治法是健脾化痰，经常选用六君子汤。大家都知道，六君子汤就是四君子基础上加上陈皮和半夏。如果是脾阳不振、形寒肢冷、便溏的，加附子、干姜以振奋脾阳；如果是痰湿内阻、苔厚腻的，加上苍术和厚朴；如果患者中气下陷、少腹坠胀、脱肛，我们可以选用补中益气汤加减来进行治疗。好，讲完了肺虚症、脾虚症，下面我们来学习肾虚症。肾虚症它的主症是平素短气息促，动则为肾，吸气不到，吸气不能大于丹田，劳累后哮喘易发，兼见腰酸、膝软、头晕耳鸣，或畏寒肢冷，面色苍白，或者是全红、烦热、汗出、粘手。舌象舌淡胖嫩、苔白，或者是舌红苔少，脉往往是沉细或者是细数的脉。我们用的治法是补肾纳气，临床上可以用金匮肾气丸或者是七味督气丸。如果是阳虚明显的，可以加补骨脂、仙灵脾、鹿角片以温肾壮阳；阳虚痰盛的，可用苏子降气汤温补脾肾，祛痰降逆。阴虚明显的，需要加上龟板、知母、黄柏、麦冬以滋阴补肾。阴虚痰盛要用到金水六君煎，也就是我们学过的二陈汤，加上当归和熟地以滋阴化痰。肾不纳气、动则喘肾的，加胡桃肉、紫石英、冬虫夏草，或者用参鸽散以补肾纳气。对于肾虚症的患者，平常可以服用紫河车粉以补肾元、养精血。下面的时间我们来学习哮病的转归和预后。哮病较为顽固，经常反复发作，千言难愈。寒哮郁而化热，可转化为热哮。部分儿童
青少年到成人的时候，因为肾气的旺盛、体质的强壮，可以发作终止。哮病反复发作可以导致内脏虚损，在缓解期也可以表现为肺脾肾虚损的症候。长期的反复发作导致肺燥阴伤或肺气虚冷，常常可以转化为肺痿。哮病反复发作，肺脾肾受损，还可以转化成肺胀。哮病长期反复发作，肺不能助心主志节，肾火不能上济于心，心阳受累，可发为喘脱微后。所以说，哮病在发作的时候一定要积极的去进行救治。下面我们来谈哮病的预防和调护。哮病应该重视预防，未发时扶正为主，已发时攻邪为主，扶助正气，去除宿痰为预防本病之首要的内容。注重气候影响，防寒保暖，防止外感诱发。保持良好的生活习惯，要戒烟酒，避免接触刺激性的气味以及过敏源。脱离过敏源是治疗哮病最有效的方法。加强体质锻炼，根据个人的情况，比如说采用慢跑、散步、打太极拳等等。平时勿过度劳累，以减少发作的机会。饮食应该忌生冷、油腻、辛辣，保持乐观的情绪，避免情志刺激。在发作的时候，尤其是持续或大发作时，应及时救治，密切注意病情的变化，观察生命体征，防止喘脱危后的发生。